我们再来到前面的这个厂房去看一下，这边很多的窗户都已经封死了，这个门还是开着的。哎，这个结构跟之前看到的一个厂房的结构会比较近似，就包括它这个设备的这个基座也很相像，就是可以往下走的，遗留了很多这种看着有点像搓板的那种形状的木板。再来看一下这里，整体结构都差不多，也是比较深的一个位置，可以通到底下，应该是类似发电机啊之类的装置。跟我们之前看到的那个厂房几乎是一样的，结构啊、遗留的这些物品都差不太多。这里有女生的凉鞋，这里还有好多女生的鞋子。像这个工厂里面应该普遍的都是男性，所以女性的用品其实这种遗留物还是比较少的。再来看一下这外边，这上面写着走廊班，不太明白是什么意思。什么叫走廊班呢？是说他那个负责这个矿的走廊的这么一个班吗？走廊班负责人王家明，进去看一下，杂物有点多，普遍是。哦，门在响，吓我一跳。地上有很多的旧衣物，这里还有个沙发，这里有个比较新的酒瓶子，而且还是洋酒。再来看一下刚才在响的这个门，恐怖片的那种声音，来听一下。哎呀，这个声音有点刺激啊！啊，原先应该是个办公室，这里有这个放文件的这个夹，这地上还是有些杂物的，碎木条、被子、枕头。荒废初期的时候，搞不好还有人在这住。哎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前面，这个墙面是被熏黑的，所以不确定原先这个房间里面是不是有设备是要烧些什么。然后是它的这个窗户是金属封死的，这上面还写了个火字，大家能猜出来这房间里原先是用来干什么的吗？再看这一间，杂物略多，好像是些防水的用品，塑料布之类的，非常多。原先可能是个储物间啊。再来看这里，这个地面已经塌了，底下还挺深的，一会儿下去看一下，看看这里是不是可以过去。被堵住了，这要怎么过去呢？看一下另外一边啊，这个有意思了，这个地面上还有一个那种很老式的铃。看到这个的时候，会不会想起上学时候那个叮，上课了？啊，费了挺大的劲爬上了这个平房的屋顶。我们来看一下远处的这一片，这一边才是这片煤矿加工煤的主厂房。我们过去看一下，进这里面就得戴口罩了，看起来有很多的脏东西。这个脚下这个坡还是有点陡的。里有很多原先的这个金属结构啊，但是很多都坏掉了，所以不太能看得出来原先这上面装的是什么。这个地面是有一定的危险性的，你看它铺了一些这种橡胶的垫子，应该是这底下是有洞，这个看到前面应该差不多就能看出来了。这地面非常的不结实，这钢筋都已经裸露在外面了，而且底下还是挺深的。前面的地上是有铺一些金属板的，到近处就铺的是这种橡胶的垫子了。先踩一脚试试，应该还算结实。这个好像是一些储藏的柜子，就把窗户挡住了，不让人进来。然后这里楼梯也拦住了，不让上。但是感觉还是可以上去看一下的，安全第一。我们先到别的地方去看，待会儿看有没有时间上去看一下。包括这边的楼梯也被堵住了，不让下去。这个楼梯是被一个非常大的设备给挡住了，这个是真的下不去了。往前面去看一下。现在脚下踩的这个东西，说实话不是很结实啊，踩一踩看看，还行，走吧，到前面去看一眼。哇，从这个凿出来的这个窗口可以看到外面的景象，好多间厂房，非常大。我们到前面去看，真的是觉得蛮危险的，这边上上下下错落有致，但是不知道某一处会不会就有不结实的地方，而且这个地上的坑很多呀。这应该是当时拆卸设备的时候导致的，就拆出很多个坑来。这里也是，地上有非常多的洞，有一点点遗留下来的物品，都是衣服之类的。这上面写着"岗位虽小，责任重大"，比较典型的那种老厂房的口号。透过窗户往外看，还能看到有人在这里拍照片。对面的那个楼的楼顶还有一个金属的5星，这个在早先的厂区还是比较常见的。这是它外面的屋顶了。
这个屋顶的视野非常的好，环顾这四周，基本上这个厂区里面主要的厂房都能尽收眼底。然后有些地方看起来也真的是历经沧桑，非常的有年代感。